诗经、国风、秦风、陈风。欲比陈风，欲比北林，未见君子，忧心忡忡。如何如何，忘我时多。山有苞栎，席有六伯，未见君子，忧心米勒。如何如何，忘我时多。山有苞栎，席有数岁，未见君子，忧心如醉。如何如何，忘我时多。诗经、国风、秦风、陈风，白话解释。陈风一诗，各种释义角度。毛诗序：陈风，赐康公也，望穆公之业，使弃其贤臣焉。赐见秦康公不能任用贤人，忘却父君秦穆公的基业。朱熹则持完全不同的看法，认为这是妇人思念丈夫的诗作。《韩诗外传》卷八之九，魏文侯长子中山君久久不见父亲，使者拜见文侯，述说中山君好诵《蜀离》与《陈风》诗作，表达了未见父君的切切思念。魏文侯因此大悦，立了中山君为太子，后世传为赋诗研制的美谈典范。其他还有《臣见弃于君》《士见弃于友》女子见弃于男子等等各种说法。无论何种角度，本诗重章叠句，描写忧心三层次，从满怀心事的卿卿，闷闷不乐的比勒，乃至于恍惚失神的如醉，丝丝入扣，感人心扉。《诗经》宝典，代代相传，且待您继续研读品味。晨风沾鸟，簌簌即飞，向那北林郁郁葱葱。未能见到君子，满心忧思，难以忘怀。何以如此？何以如此？委实将我多所遗忘。山上高处栎树丛丛，山下湿地六伯生长。未能见到君子，满心忧思，闷闷不乐。何以如此？何以如此？委实将我多所遗忘。山上高处栎树丛丛，山下湿地穗树生长。未能见到君子，满心忧思，恍惚如醉。何以如此？何以如此？委实将我多所遗忘。